减速，这棵树太大了，我们把它全部修一下，给它都小一点，瘦瘦身。Yeah. Yes. 越剪越多，这一棵树被剪完了呀，剪吐了。Yes， 这本来是一棵大树，被我们剪着剪着全部剪完了，就留了两只。哎呀，不过还好，这个花树的。By a learning hairdresser. Yeah. 我老公说给他理了一个发，但是是实习生理的，就是把全部理掉了，就剩两个。本来是一大棵树，最后剪完了就剩两个。但是还好了，这边就视线就不受阻嘛，就可以看到湖景。这个是路上在法国买的琥珀杏仁，干杯 ！Rosh， 西班牙的白葡萄酒。这个是小饼干，待会可以卷火腿吃。嗯，摇一摇。你也得占一个椅子哈。这个是剪完之后的，这样子就看起来清爽好多了，就可以看着这个湖景，看一下。好啦，今天就大概这个样子，就又搞了半天，就现在用了一天半的时间。该剪的剪，草该拔的拔。